位同学，接下来我们要透过四个例题来对这个散布图做更深入的探讨。好，首先老师要跟各位讲，要描述散布图的整体形态，一般来讲可以从三个方面来着手。首先第一个呢，就是点的分布形式，第二是点的分布方向，第三是关联的强度。那关联的强度呢，是由图中的点与某个明确的形式有多接近而决定。好，我们来看例题一。在过去的数年呢，拥有稳定的月销售量的一个公司，他想说，哎，今年呢来改变一下，他来调整广告的费用，来观察呢是否对销售金额有明显的影响。那为利于评估呢，该公司收集了之前前面十个月一到十个月的这个的广告费用与销售金额的数据，如下表。好，它的单位呢都是千元。好，首先呢，老师给各位一个问题，请各位来绘制他们的散布图，而且呢将销售金额置于 Y 轴上，因为呢我们想用广告的费用来解释销售金额。好，第二个，老师要问各位同学，这个广告费用与销售金额两个之间的关联性应该是正相关还是负相关呢？好，例题一，那我们现在呢有十笔的资料，我们可以用数对的方式一样，把它当作点坐标，标示在 XY 坐标平面上，就可以得到这样的散布图。好，第二个，我们可以呢算出广告费用跟销售金额的平均数，一个是 4.4， 一个是50。我们一样可以画出两条平均线， X 等于 4.4， 还有 Y 等于50。那可以把散布图呢分成四个象限，则大部分的点都会落在13象限。好，所以这两个变数的变动趋势呢大致会相同，所以我们说广告费用跟销售金额呢它是正相关。那我们来检视呢这个散布图里面，它呈现呢是从左下方到右上方这样的一种带状，隐隐约约的呢我们可以感受呢这十个点会分布在某一条斜率为正的直线的附近，好，显示出一种正向的直线相关，如右图所示。好，那例题二，有一个肥皂的厂商要推出一种新产品，那在上市以前呢用不同的单价来调查市场的需求，调查的结果呢如这个表。比如说单价是80元的时候，它的销售呢是13万盒，单价是90元的时候，它的销售呢是12.4万盒。好，老师这边呢也请同学做两个问题，第一个，请根据上述的资料画出它的散布图，第二个，请呢描述资料的分布形态，以及呢来看看单价与需求的关联性如何。好，各位同学，我们首先将单价与需求的六笔资料，用数对的方式来表示，把它当成点坐标，在 XY 坐标平面上把它标示出来，就可以得到如右的散布图。第二呢，我们可以算出单价与需求的平均数，一个是 10.5， 一个是 10.53。那么我们可以在这个散布图当中画出两条平均线，那么我们可以观察出大部分的点都会落在第二还有第四象限。这样显示呢，这两个变数它们的变动趋势大致相反，所以呢，我们可以说单价与需求是负相关。那同学，我们来检视它的形态，点的分布呢，大致是从左上往右下方的狭长的带状，点的分布呢会很接近一条斜率为负的直线，这个呢，它显示出是一种很强的负向的直线相关。好，接下来例题三。据某项研究呢，台湾的稻米侵入不同叶林的稻茎后的生存率的数据，如下表所示。比如说第一笔资料是叶林呢是两个月的时候它的生存率是 8.9， 叶林呢是三个月的时候它的生存率是 10.3。 我们一样请同学来画出它的散布图，并将生存率置于 Y 轴，因为我们想用叶林来解释生存率。第二个呢，请同学描述他们散布图的整体的形态，还有呢
描述呢这个叶林跟生存率之间的关联性为何。啊，那这个就是台湾稻米，啊，这是它的幼虫。啊，那这个呢台湾稻米危害的特点呢，它会从这个叶鞘里面啊侵入啊去拾取，然后呢形成枯梢，有的人会注入到茎内啊，会形成枯心苗还有白穗。啊，首先我们一样可以把这个散布图画出来，好，老师就不细讲了哈。好，那么我们发现呢这个叶林跟生存率这个散布图当中有某种的曲线的关联，跟刚才不太一样咯。虽然叶林的跟这个呢生存率的两个变量之间的变动趋势呢大致上也是同时增加或同时减少，但是我们可以发现叶林很高的时候，越高的时候它的生存率的增加有减缓的趋势，所以跟之前呀有些不太一样的地方。好，接下来我们来看到例题四，啊，汽车呢每公升汽油跑的公里数，在速度增加的时候，它会先上升，然后呢接下来会下降。啊，下表呢我们收集到速度是32公里的时候呢，每小时32公里，它的啊汽油里程数呢啊每公升跑的公里数是10.14，啊速度呢每小时48公里的时候，它的呢每公升跑的呢里程数是11.83公里。好，老师还是要请各位同学能够呢画出它的散布图，而且呢我们这时候想用速度来解释汽油的里程，所以我们将汽油的里程呢放在 Y 轴上。那也请同学能够描述这个资料分布的整体形态，还有呢速度跟汽油里程之间的关联性。好，首先我们一样把它的散布图画出来。诶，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图形呢？哦，有一点像之前学过的抛物线哦。好，那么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汽油跟里程的散布图呢，它显示的是一种很强的曲线的关联。啊，汽油呢每公升跑的公里数在速度增加的时候，它会先上升然后再下降哦。因此呢我们从这个例题一到例题四里面呢啊可以得到有这样的一种结论。第一个呢，如果呢两个变数 X 与 Y 的散布图啊它的点大致分布在一条直线 L 的附近的时候，我们就称这两个变数啊为直线相关，哦，就说它们的形态是属于直线相关。那在这个直线相关的部分呢，如果说当这个直线 L 的斜率是正的时候，我们就称这个变数 X 与 Y 为正相关，其实它是一种正的线性相关，也就是当 X 增加的时候 Y 也会有增加的趋势。好，第二呢，当这个直线 L 的斜率为负的时候，我们称这个变数呢为啊负相关，也就是负线性相关。当 X 呢啊增加的时候 ，Y 反而有减少的趋势。至于例题三跟例题四呢，哎，我们可以发现它的散布图是属于一种曲线的关联。好，这在高中呢暂不讨论曲线关联这类的课题。好，就提供给同学参考，其散布图的种类有很多种。好，各位同学，我们从例题一到例题四里面要学会这个散布图呢有所谓的直线关联，也有所谓的曲线的关联。当我们在看待散布图的时候，不要忘记要从形式还有方向还有它的关联的强度来做探讨。那在下一个单元我们会对散布图的种类来做分类。好，请同学休息一下，谢谢。